醒醒，醒醒！你别怕，我去找路，我一定把你带出去。你流血了，别动，让我看看。还好，只是擦破了皮，没伤到骨头。我扶你起来，来，起来。真的吓死我了，你头还疼不疼啊？啊，还晕不晕？没事。都怪我，没抓住李章，还把你连累进来了。心里分明有我，为何不愿？王爷，我是个仵作。那又如何？你不明白。我不明白，所以请你告诉我，否则这样死在这里，我不甘心。我从小被人骂着长大的，他们都说仵作摆弄死人，又脏又臭又晦气。从来没有人愿意跟我做朋友，连卖东西的铺子都不准我在人多的时候进去。我碰过的一切，他们都说是脏东西。我既然决定了要当仵作，就已经准备好了一辈子承受这些。可是王爷，你不一样，你是这世上最好的刑狱官，也是这世上除我家人以外待我最好的人。王爷，你不但给了我以女子身份当仵作的机会，还时时处处的关心我，护着我。楚楚，你那么好，我愿意一辈子跟着你当仵作。可如果你娶了我，就会因为我被羞辱，被嫌弃。我不想这样害了你。任岁月风霜，还有你情深一场。我们今日也许出不去了，这里没有人对我们指指点点。你且抛开这些不想，我只问你，心里有没有我？我的心里全都是。若你走进我余生时光，那从这一刻起，无论余生还有多长，无论还要面对什么，你可都愿意与我一起？我愿意。